大家好，俺家门前的这一片小青菜，依我的意思，我想把它给拆了，因为已经长老了。但是俺家掌柜的不让。这个菜心儿炒起来特别好吃。所以呀，现在我把它掐回去，咱炒一块试试，中不中？哦，交给你了啊。等下我儿。哎。我感觉你不能站这儿，你要站这儿的话，我这样一抬头，上面是太阳，你知道吧？趁着我的眼特别小，睁不开眼。妈，你眼不是小，是你吃胖了，然后眼被挤了。手都牵住了呀，快暖。今天交给你了。放心吧，绝对给你助数。你得有点追求。啥追求啊？色香味俱全。这个没有一点问题，绝对能叫你吃了腰也不疼了，腿也不酸了。等下文儿。我看雷哥家的鸡子买的可不赖呀，我突然间想吃鸡翅膀。我看亮了。他的鸡子还有点小。哦。再给他喂几天。等疫情过去了，咱再去他家串串门。这么长时间不见，我都想他了。这个可以有。你辣椒放多了吧？我也感觉放多了。说话很专业。是吧？对。我的聪明是骨子里的，加与生俱来的。到这盐已经一生抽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先看看我这卖相。卖相可以。来，掌柜的，喂你个。好吃不？可以，有点辣。合我的口味。吃了是不是腰也不酸了，腿也不疼了？我的腰都没有疼过，腿也没有酸过。真的吗？我牙疼。治不了，治不了。